台讯新闻团队再获肯定，台湾新闻界指标性新闻奖之一的曾诗白先生新闻奖在今天举行颁奖典礼。台视新闻部制作的纪录片《消失的尤金岁月》荣获信义房屋社区营造与地方创生报道奖。这部纪录片搜集珍贵的史料，与时间赛跑，搜集九旬老游人们的口述历史，完整的揭露台湾游业的发展历程，获得评审肯定。得奖的是台湾电视事业股份有限公司《消失的尤金岁月》。台视新闻采访团队制作的《消失的尤金岁月》纪录片，荣获第48届曾旭白先生新闻奖、信义房屋社区营造与地方创生报道奖。采访团队走访了苗栗以及竹东石油聚落，并且透过采访九旬耆老的口述历史，搭配动画设计以及难能可贵的老照片，完整揭露少为人知的台湾游业文化发展历程，获得评审高度肯定。走访了这些其实已经是当时的游人，就是说现在都已经是九旬的耆老，留下非常难得的口述的历史。那另外一个是说，它也标示着台湾在可能过去我们的产业转型之后，其实在过去的这些基础上重新找到了地方创生的新的动力。评审强调，采访团队寻获珍贵史料，并且利用考证手法替曾经为台湾经济奋斗的年迈游人留下生命记录，是从入围作品当中脱颖而出的重要关键。然后今天我们的共同生活在这块土地上，是绝对少不了这一群曾经年轻力壮的游人们他们做出的贡献。如今他们已经白发苍苍，甚至有些是在拍摄完之后他们就离开了人世，但是他们的故事值得更多人知道，他们精神应该永远被流传。台视新闻采访团队将台湾已经消失的尤金岁月完整记录，发扬奋斗精神，也持续挖掘好故事，发挥媒体正向能量。记者台北综合报道。